胡贤成总是用谎言掩盖一切，有影片为证，他也没办法辩解。我是怎么坐上这个位置的？为了这种八卦绯闻就辞职下台吗？这是不可能的。不管你们再怎么费心，都动不了我一根汗毛。都慧彬，你这次完蛋了。自首之后我办不到，还有你，绝对不能把我交给警方处理，因为你是我弟弟。必须有人出来接受制裁，但是因为我不能抛弃哥，所以这是我最后能做的决定。就算要我离开，也要先让我亲手解决了韩静宁再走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未来戏剧台，《暴风的女子》。